AI 现在不仅可以绘画，还可以做3D 了。第一个 Mesh AI， 看一下这个场景，这是用 AI 搭建的，用一句话或者一张图片 ，AI 就能快速帮你生成一个3D 模型。如果不喜欢模型的材质，也可以进行快速更改，其他各种参数也是一样，效率真的是提升不少。这个工具叫做 Mesh AI。第二个 Lumi AI， 现在用 AI 可以轻松将2D 图片转为这样的3D 场景，将它变得有纵深感、有立体感，整个体验也更加沉浸了。以后看图再也不是平平淡淡的了，而是更有生命力的。这个 AI 叫做 Lumi AI。第三个 Luma AI， 用手机拍一段视频，这个叫 Luma AI 的工具就可以把你手机里拍到的东西进行3D 建模，无论是各种风景还是生活里的各种物体，它都可以真实的还原。你完全可以把自己去过的地方装到手机里，随时随地重新体验一番。